搁这找我篓子来吗？你还不让嘞？咦，西京还写信家我嘞？拆螺丝嘞呗？啊，那你，啊，那你让我拆东西，西京在行嘞？我以为你要给他，我以为叫你给他，叫他给你装来嘞。拆的是呗？咦，你弄个10个娃娃往那个腰给你拆完，是不是西京？你在河路边上，你要他4轮子，你在轮子上给他拆掉一个了。真的，我说是真的，你可别偷着像轮子给拆掉一个了。这要卖那玩意儿，咋了呢？压着了。你跟个飞机你也敢拆给慧说的？啊。别说一个4轮了。你看这腰都卸掉，你卸掉哪里？你给它长上了嘞？长。啊，管卸管长中。啊？这毁了呗？那这补助的是买的？你这个4轮补的吧？都是买的。哦。万能的西京，这应该现在成为。我跟你说，你不开个修理部都可惜了。丁会儿，那这门口咱们给他搭个棚，都要给他开修理部。对，而且你修理车，你不要房租了，你修理车免费都齐了。是，都磨完了。哎，磨回完了，西京说的，你真是的。啊。咦，真是。大家都在开飞马能街的，哎，人家连露头都不露头。你自己买的吗？咦。你等着周老板回来，你的玉米明年你也种不上。哦，你小麦你明年也种不上。这个房穿漂亮，还穿牛仔裤啊。这牛仔裤吗？哦。哎呀，是的，我这牛仔裤看。那没你穿的好看，你的健美裤。啥个健美裤？健美裤都是它里边穿的还是丝袜他们的。那知道你搁让他使的呗，也是。不是。他说要脚脚了。这都是拿来吧，让压的压搬那个都是咱上那去玩那个大坑知道吧？嗯。压搬大包要使到冬天那安子的了，压那一大包。那这干成那种的。那人家都是洗好的。哦，那一大包。丁西京常年穿的么？西京瘦，穿女的衣裳最好看，使的都是女的衣裳。啊，这女的裤子，你看我看。咦，还有个腰带。这不是女的裤子吗？俺家还有几条裤子都是女人的。你大妹，你穿干净点呀，穿酷点呀，看看。你可以开。嗯，西京。我不会开。要周年会开那个铲车，要不是那拆掉了，我上下去买个长上去站着修了要不你上去开个试我看看。你还要碰那个对大机油？别给我带着我。不带你。带着来。我没得。我骑下腿去，带着我。你骑着车子去。我不骑车子，我当个你开的。我不给你坐。奶奶阿姨。啊，我带着西京，去上下买配件的。丁西京，给打个招呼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我叫丁西京。丁房。丁辉。叫西京上城里边是吧？上县买那个土拉浆的配件的。是的，刚才卸完了，现在买的是吧？对。慢着啊。好。吃下腿啊。好嘞，上那吃下腿去。好，吃了啊。好，走吧。